知道在告别式上，大家常常会听到这个南无阿弥陀佛的旋律。不过要告诉您要小心了，告诉您这有版权的，拥有版权的这家南岳公司就行文各工会要向殡葬业者来收费了，甚至业者还特别到告别式的会场进行搜证，提醒大家注意了。佛歌的旋律使往生者和家属心情平静，只是现在使用念佛机竟然可能会吃上官司。由南华公司和南星唱片录影带公司所制作的佛教音乐歌曲主张拥有版权，竟然行文各地的葬仪工会向殡葬业者索取使用费用。受著作权保护啊，虽然是佛教音乐著作的话，它虽然是有公益的性质啊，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基于这个使用者付费的这个心态哈。律师表示，因为殡葬业者属于盈利单位，所以才会索取使用费用。只是阿弥陀佛这个旋律广为流传，著作权难以认定，况且念佛机有时候也不一定由殡葬业者所提供，产生了不少的模糊地带。曲目的认定上面其实争议蛮大，比如说这个念佛机的制造商他用的是哪一家的曲目，那在认定上是有困扰的。为了自保，就由业者自行录制歌曲提供给家属使用。只是南华公司为了收费争议，到了殡仪馆搜证调查，已经打扰到了往生者的安宁。